鹿港街卖理药专栋邱伟讲，30多年前由当时鹿港镇长甲地方人士中间，平时只有礼来几位的时段的管理，因为年久失修，大概落雨就会漏水。里长许胜佳九零后甲礼来神仙人士做伙出钱出力来装修，提前完工，并且伫十一号邱伟讲的圣诞动工来落成。年久失修的街舞由砖栋在大家热心的参与之下已经装修完成。许胜佳表示，由砖栋邱伟讲30多年前装修到呾，只有靠电工几位时代来帮忙整理，厝顶破损严重，因此是找了一挂朋友做伙一组装修，嘛借着圣诞这个好日子做伙举办落成。啊，今仔日哦，是咱街舞里由砖栋邱伟讲圣诞装修。哦，啊嘛是今仔伫即个中秋哦的庆典，哦啊，这就是因为即个中秋的庆典，就是因为过去哦，咱30多年前有装修一届，啊，过来即30年来算内底有较旧啊老火，啊在今年我担任几位里长来担起这责任，哦啊来甲装修起来，哦啊在正在种种善事，哦在信徒。哦，啊，大家精力，吼，啊来，大家甲圆满起来，吼，啊，今仔会办这庆典，就是讲，啊，都拢起好咯，吼，啊，拄啊伊的生日，啊，咱来甲做一个圆满的庆祝，吼，啊，足感谢大家。现场是来了真侪信众来参拜，除了庆祝九位公的圣诞，嘛欢喜来庆祝在神庙落成。新中华新闻蔡中清鹿港采访报道。